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。今仔日是2024年3月29号。今仔日的经文是诗篇22篇，以赛亚书52章13节到53章的12节，希伯来书第10章16节到25节，约翰福音18章第1节到19章42节。今仔日是受难日，主题是受难。今仔日要请大家家己来读牧师所写的分享甲圣经。弟兄姊妹平安，今天是2024年的3月29号。今天的经文是诗篇22篇。以赛亚书52章13节到53章的12节，希伯来书第10章16节到25节，约翰福音第18章第1节到第19章的42节。今天是耶稣基督的受难日，主题是受难。邀请大家自己来阅读今天牧师所写的分享以及所有的经文。